屏东有一位江姓女子，她是以投资国旅卡作为幌子，鼓吹民众来投资，吸引20多人投资，就有被害人是一口气就投资了4000多万元。江姓女子一共骗走了6亿元，后来是有投资人领不到分红，向警方报案。警方在这名江姓女子住的透天厝里面找到了上百个名牌包，出估市价就超过了800万元。宝格丽，我刚才有对呀。远景将张姓主嫌放在家里的名牌包逐一清点排列，算一算，竟然有上百个名牌包，里头有宝格丽的蛇头包，还有一个要价30万的香奈儿硬壳包，这些全都是他用吸金诈骗的不法所得买来的。福建刚才买一条小的，那个不是真的。刷卡换现金只是一个投资的话术，实际上并没有所谓的刷卡换现金的这个动作。26名被害人呢，全部都是拿现金给这个主嫌，受害金额最高，我们经查有4000万的。穿着简单的张姓女子开网拍公司，检警调查发现，她对外宣称可以投资国民旅游卡，刷卡换现金，民众只要出钱投资，以18000元为一个单位，15天一期，保证获利600到1100元，换算下来，年报酬率最高竟然达到140%，相当惊人。短短1年半就吸金了6亿元，一共有20多人受骗上当。女孩子都叫她硬壳包，26万起跳啊！现在呢，如果只要你保养的好，它是每年在涨的。张姓嫌犯以后金补前金的方式骗走了6亿元，买了100多个名牌包跟3栋透天厝，但是检警估算，透天厝加上他买的名牌包，市价大概6000万左右，剩下的钱到底流到哪里去？检警一共查扣了37个人头账户，逮捕了6名共犯。现在除了要厘清剩下的金钱流向，还要再追查还有没有其他的共犯。记者林安平，屏东报道。